呀，这不是狗蛋吗？哎，你这手里甩的是什么呀？这个你都不知道，你一看就没有见识。车钥匙。什么？你买车了？我老公给我买的。哎，你这还带着你媳妇不行啊？依依，你嫁给他真是苦了你啦。不是，我们俩也去买车的，就是我们订的那个车还没到货呢。走，咱们买车去。吹牛吧！我说你吹什么牛呀？你这牛吹出去怎么收场呀？就你这样还买车？行了行了，我是说真的，我啊给你买个车，比他的大，比他的好。真的假的？真的。走走，来来来，过来过来过来。干嘛呀？叫我过来，锅里还烧着菜呢。当当当当。呀，你真买车啦？对呀、啊，走，我带你兜风去，上车。走。媳妇儿，以后你想买啥我都给你买，虽然这车不咋地，但是啊我以后会给你买个更好的，比过大牛家那老娘们。行，这有点热，先把空调开开呗。开啥空调啊？热。没。啥？没空调。那我开窗吧。哎呀，这窗户也不能开，你让大牛家的媳妇看到了那不得埋汰死啊。哎呦，你这车买的跟谁借的钱啊？还没空调，那不得丢死人啊。要我说，你就是瘦驴拉硬石。我跟你说啊，不但不能让他看出来这个车里啊没空调，而且啊咱们还得装的这个车里的空调特别凉快。这咋装啊？哎呀，我有办法。我说你这什么馊主意啊，这不得中暑呀。哎，挺住挺住。哎，那你的媳妇来了。你们这大夏天的穿着这个棉袄干啥呢？哎呀，这空调啊太冷了。走，我带你去村里兜一圈。哎，那人怎么在看我们呀？哎呀，人家是羡慕我们有车。神经病！哎呦我的妈！